沈从文，我行过许多地方的桥，看过许多次数的云，喝过许多种类的酒，却只爱过一个正当最好年龄的人。三毛撒哈拉的故事，每想你一次，天上飘落一粒沙，从此形成了撒哈拉。每想你一次，天上就掉下一滴水，于是形成了太平洋。张佳佳，有很多话想跟你说，但一直没有机会。我携带着他们穿越季节，掠过高架，铺在山与海之间。花盛开就是一句，夜漫过就是一篇。黄昏开始书写，黎明是无数的飞燕，全世界拼成首诗。我爱你当做最后一行。村上春树，如若相爱，便携手到老，如若错过，便护他安好。顾漫，一个笑就击败了一辈子，一滴泪就还清了一个人。一人花开，一人花落，这些年从头到尾无人问询。徐志摩，一生至少该有一次为了某个人而忘了自己，不求有结果，不求同行，不求曾经拥有，甚至不求你爱我，只求在我最美的年华里遇到你。席慕容，如何让你遇见我，在我最美丽的时刻。为这，我已在佛前求了500年，求他让我们结一世尘缘。纳兰性德，人生若只如初见，何事秋风悲画扇，等闲别却故人心，却道故人心一遍，骊山语抱清宵半，泪雨霖铃终不怨，何如薄情锦一郎，比翼连枝当日愿。陆游，红酥手，黄藤酒，漫长春色宫墙柳，东风恶，花晴薄，一杯愁绪，几年离索，错错错，春如酒，人空瘦，泪痕红一交桥透，桃花落，闲池阁，山盟虽在，锦书难托。莫莫莫，丰子恺，不乱于心，不困于情，不畏将来，不念过往，如此安好。晚安，全世界晚安。或许我应该跟你说，你就是我的全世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